大家好，我是小妖。今天我们来对比一下火影忍者中的眼影。在设计动漫角色的时候，一抹眼影可以为角色增色不少，而火影忍者的作者岸本齐史尤其擅长设计眼影。下面小妖就来盘点一下火影忍者中出现的一些眼影，每一个都超帅气。一，鸣人的眼影。有些漫迷觉得只有女生才适合画眼影，但是看了鸣人的眼影之后，相信你会觉得男生画眼影也可以很帅气的。小妖觉得鸣人的仙人模式真的是美爆了。二，大蛇丸的眼影。蛇树的眼影是紫色的，真心骚气十足，而且一直延伸到了鼻梁的位置，极为突出。这个眼影不说最好看了，但是是最适合蛇树的了，很妖艳。三，自来也的眼影。大蛇丸的眼影看起来很阴柔，但是自来也的看着就很刚毅了，棱角分明，不过小妖觉得并不是很好看，甚至有点让人想笑。四，药师兜的眼影。蛇树的加大加粗版看起来蠢萌蠢萌的。五，坚守柱间的眼影。初代火影的这个眼影设计感十足，小妖个人是非常喜爱的。六，我爱罗的眼影。对不起，我爱罗这不是眼影，这是黑眼圈。你最喜欢谁的眼影呢？欢迎与小妖留言互动交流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